笑死，提前知道周杰伦下手新歌了。95后考古博士考古河南2000年前的冲水马桶和冰箱，这是世界上最早的冲水马桶，背后的排水沟会把山间的渗水引过来，汇聚在此进行冲水。这是现存最早的冰箱，在汉代夏天冰块的价格和黄金差不多，是方文山看到都忍不住点赞的程度，说冲水马桶和冰箱看到了古人的智慧。考古博士把历史的奇妙讲得好生动有趣，或许我可以试试用到下次作品里。网友一下就抓到了重点，传下去，周杰伦下张新专辑《中国风》歌曲内容与古代冲水马桶和冰箱有关。